美味变成日常里不可或缺的元素。当蔬食成为生活中习以为常的味道，我们依循着春生、夏长、秋收、冬藏的节奏，搜罗了美丽宝岛的鲜甜滋味与文化风采，同时记录下属于这片土地的幸福时光。我是逸晨，这礼拜呢要带你们来去台北市的南港区啦。来到这里的第一站呢，要先带你们来去认识一下南港最大、有山景、有皮塘的南港公园。里头除了依山傍水之外呢，还有最新的森林冒险主题游戏区，非常适合啊大朋友带着小朋友一起来玩乐放电。那现在啊，立刻跟我出发吧。从南港公园门口的古风红色牌坊往里头走，井然有序的绿树，宽阔舒适的草坪，就是欢迎大家光临的迎宾大道。而随后映入眼帘的还有水色碧绿的天然皮塘，以及远方层层叠叠的青山，全都是都会区难得一见的绮丽风光。但最让我惊奇的其实是近年来园区内最火红的森林冒险游戏场，巧妙错落在林木间的游乐设施十分丰富，像是加加酒平台、小甲虫游戏场、松鼠攀爬、飞鸟溜索、地景滑梯等等，总是让小朋友们玩到舍不得回家。所以很多爸爸妈妈都说这里是台北最好玩的亲子公园。说到胡适先生啊，那我们一定会立刻的回想起学生时期墙面上写的大胆假设、小心求证，以及他所推动的白话文运动。那为了纪念这一位啊改变了整个华语世界的大人物，中央研究院特别设立了胡适纪念馆。今天我们就来一场文化交流，好好的认识一下有别于国文课本里的胡适先生吧。卢兰姐，像是我们大家呢都知道，中央研究院呢是我们台湾学术研究的最高殿堂。但是啊，会不会有民众呢很好奇，这里研究的范畴大概有哪些呢？我们这边的研究范畴最主要其实是包含三个大领域，第一个是那个生命科学，还有数学物理，就是数理科技，那再来就是人文的部分，那就分为三个大区块。是，但是这里头是可以进来参观的。当然可以啊。我们这边其实中研院除了一个研究部门之外，其实同时我们院方也规划了几个区块，方便访客可以到我们中研院来参观，为的是希望将中研院的一个研究成果展现给那个社会大众知道。所以当然有。那像是如果大家想要来这边参观的话，目前呢，大家比较热门或是你们有开放的馆舍大概是哪些？当然我们人文这边的话其实还蛮多的，除了我们胡适纪念馆之外，在我们纪念馆的周围我们还有一个历史文物陈列馆、岭南美术馆、民族学博物馆，那当然我们也有森林步道，也有生态园区，所以其实范围很广，领域也很多，所以我们都很欢迎只要有空都可以到我们这里来逛逛。是因为在还没来之前呢，觉得这里好像是一个严肃的地方，但是进来之后啊，发现其实里头有很多我们可以值得去参观跟走访的地方。是啊，是啊，是啊，所以只要愿意，只要踏上我们那个我们的大门，直接就可以进来。那像是啊，为什么这个胡适纪念馆会设立在我们中央研究院里头呢？当然最简单的原因是因为他的院长办公室就设在中研院里面。那当然因为他的办公室同时也是他的宿舍，所以在他过世之后，我们当然就在他的办公室的旁边盖了这么一个陈列室。简单来讲，胡适纪念馆就是包含陈列室跟他的故居，那当然就是在院区。
那像是这里啊，已经成立大概多久了？严格来说，就是从胡适先生过世之后就开放到现在。他是在1962年，也就是民国51年的2月24日过世。在他过世之后呢，他生前的住所，也就是院长办公室，曾经短暂作为陈列室之用。那过了一段时间，在那个他故居的旁边的空地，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我们就盖了这么一个陈设的一个空间，希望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位置可以介绍胡适先生这样子。是。那像是目前呢，你们又做了哪些规划呢？那以我们这个陈列室来说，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我们就分为两个展区，一个是常设展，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比较旁边的特展的部分。那常设展简单来说就是介绍他的一生，从他的出生到他的过世，他这一生中他所经历的学术活动，还有的对国家对社会的一些贡献。好，那我们基本上就是介绍这些。那特展的部分，我们是不定期的去做一些更换，因为胡适先生是一个很多面向的人，我们希望透过一个特展这样的空间，可以不定期去介绍他，也顺带的介绍整个当时国家社会的一些可以去探讨的主题。因为其实呢，我相信全台湾大小朋友都认识胡适先生，更曾经都阅读过就是他在国文课本里面编列的文章，对不对？对啊。但是来到这里呢，我相信一定会有对他更多的认识还有了解。是。那因为我们尽量说能够结合我们的一个除了一般学校的课程之外，我们当然是希望说透过我们这个展场，可以让不认识他的人多一点点初步的认识，让认识他的人可以对他多一点深深的了解。你会发现我们的一个空间文字很多，好，所以如果您愿意可以花一点时间好好的阅读，其实我想会有不同的感受。那像是你们每年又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活动吗？以我们院方来说的话，我们每年的10月都有一个所谓的院区开放活动。那这个院区开放活动是全院性的，那包含有各个研究所的一个通识课程、科普活动、演讲、表演，还有各式各类的游戏。这个时候呢，其实是全院的一个大活动，就是希望说透过这么一个活动，让各界可以多了解中研院研究的一个范围，还有它的一个区块，还有一些领域，就是希望能够透过全民参与的这样一个方式，更了解我们中研院这样子。胡适纪念馆的范围包括了当年生活的旧居、夫妻合葬的墓园，还有以第二会客室改建而成的陈列馆。在尽可能保留原状的原则下，完整呈现胡适先生一生的重要事迹与生活点滴，是每一位想要深入了解一代大师的后劲一定要造访的重要地点。那如兰姐，像是因为我们目前这边是常设展嘛，对，那你有提到说这边主要展览的内容都是他的一生，对不对？对。那我们常设展最主要当然是以编年的方式进行，从他的出生、他的家庭，到他青年留学，以及在中国大陆最后晚年在我们台湾的一些活动的一个区块，所以是一个顺着他的人生的一个轨迹，我们做一个简单的重点的一个整理。那当然我们里面除了包含像是他小的时候他读的第一本书学为人师，还有就是像他考上留学考试的榜单，好，甚至他晚年时常使用的酒还有用品，甚至文房四宝，我们都陈列在这上面。那像是胡适先生啊，他之所以会被我们大家成为是一个学习的对象， 是因为他在学术上有很多贡献。对，当然我们大家最熟悉的是他提倡白话文。好，那当然他提倡白话文是因为他当时认为文字是需要活用的，那针对当时的一个国情的关系，他认为白话更适合当时中国去接收外来的一个文明的一个很重要的工具，所以他推动了白话文，希望能够普及大众，让国民的那个知识可以快速的提升。好，所以他推行了白话文。简单来说的话，您会发现第一个他有写了一本
白话文学史，这个是他的第一本白话文。那再来他也尝试写白话诗，所以您会发现我们这边有尝试集，那我们这边也陈设了他当时最主要的一些学术的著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看一下。那当时也因为他在美国留学，所以他也把美国的一些当时比较进步的自由民主科学这些进步的思潮思想，他把它带到中国，希望能够改变当时中国的一个环境，能够让中国提升为一个现代进步的国家。那像是啊，这里头你刚才有提到说有一些他使用的一些工具，是或者是甚至提到的酒，对，那这些东西有什么样有趣的地方吗？其实我们一般来讲比较有趣的，当然因为他是读书人，所以当然他的文房四宝其实是很丰富的，但是我们的展柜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就是一瓶白兰地的酒。那这瓶酒非常的小，而且做得很精美，还有皮套。那其实严格讲来，这是一个可爱的误会，因为胡适先生有心脏病，那有一次个因为没有带药，所以呢他就随手喝了几口酒，被送到医院去的时候呢，医生就推测可能说因为喝了这些酒，所以让他的病情稍微延缓了一下，但是医生其实也只是推测而已。但是从此以后胡适先生就习惯把这一瓶酒带在身上了，好像是护身符一样。那像是在这里啊，我们可以看到哪些关于他写的这个白话文的诗句或者是一些语录吗？在我们这个展场里面，其实我们各个展示墙大概都会罗列一些他一些著名的一些名言佳句，比如说像是有几分证据说几分话，大胆的假设，小心的求证。那当然我们也会放一些比较感性一点的白话诗，比如说像是山风吹乱了窗子上的松痕，吹不散我心头的人影，这个也是他所的很重要的一个白话诗，那我们都陈列在这个部分，让访客去做一个欣赏。对，虽然说呢他跟我们的世代不同，但是其实我们受他的影响还蛮多的，到现在这些经典语句我们都看得到。是啊，所以像我们最熟悉的要怎么收获先那么栽，有七分的证据不能说八分的话，也是常设展区，让我们更亲近胡适先生的满身文采与毕生风华。而特展区目前的主题为终身大事，其实是透过他跟几位文坛巨擘，例如徐志摩、鲁迅、傅斯年等人的婚姻观、价值观，来探讨那个时代的社会环境。基本上第一个是我们这个房子本来就是偏向一个西式的房子，好，所以如果您仔细看会发现我们上面有接接光。那如果说要讲一个比较有代表性的，就是我们的浴室，台湾早年的话很多都是那种拼贴的那种马赛克，但是您会发现我们的是珐琅瓷浴缸，它有很重要的功能就是保温。哇，如兰姐一进来里头啊，我们就看到非常多的书籍，大家就可以知道这里以前就是胡适的故居了，对不对？对，那我们说是胡适的故居，但是更正确的讲法我们会说这是他的院长办公室。那他白天在这里办公，晚上他就住在这里，所以他等同也是他的宿舍。那像是这里的空间规划有哪些部分呢？这个房子大概接近60平上下，一层楼的设计，外墙的话是用砖造的。那这个房子跟一般的住家差不多，客厅、书房、浴室、卧房，好，还有就是像餐厅这样的一个设计。那只是不同的是，因为它是作为办公室使用，所以客厅的话白天就是会客室，书房呢白天就是办公室，差别就在这里而已。对，那主要啊，这里头的设备都是从以前一直保留下来的吗？对，这个房子胡适先生1958年就进来入住了，那在他1962年过世之后，这个房子就一直保留下来对外展示，所以
您所看到的东西举目所及，超过九成都是原来的一个状况，包含我们的木地板、磨石子地，还有周边的那个家具、文物摆设，几乎都是原来的一个状况。那之所以可以保留这么好，是因为如果有机会可以到我们房子的外观看看，我们这个房子的三个方向都有通气口，所以我们这个房子距离地面大概有将近几十公分高，好，中间有设置通气口。那根据当时的设计师的说法，是我们南港这里靠山，所以呢他设计这种通气口是让我们这个房子可以通风防潮，所以您现在看到的不管是地板还有像是磨石子地都能够发挥这样防潮的功效，很大一个因素就是通气孔的功劳。那像是这里的建筑上面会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我们这个胡适先生故居最大的特色是，第一个，因为他是读书人，所以你会发现举目所及都是书，走到哪都是。那除了书之外呢，我们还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特色是，你会发现我们到处都有紧急按铃。就是这个吗？对呀、啊，就是这个。客厅、书房、卧房、浴室都有。很大一个因素是因为考量到他的晚年身体状况不太好，所以当时的院方呢就在这个房子里面到处安装紧急按铃，也就是说在胡适先生需要人家协助的时候按个铃就会有人过来协助他。哇，所以说呢这个小小的设置你们现在也保留下来？我们也保留，当然啊电线已经剪掉了。是，对，我们就保留外观。那除此之外呢，这个故居是严格来说胡适先生是唯一一位住在院内的院长，所以我们可以大概看得出来五六十年前中原院的一个办公室的一个大概的样貌，因为我们这个房子超过九成就是当年留下来的一个样子。对，其实走进来啊，你会有一种好像来认识一位长辈的那种感觉，来他家做客的那种氛围。会，而且胡适先生基本上是一个相当随和的人，所以以前早期甚至有我的朋友胡适之这样的一个说法。那我们在前面的陈列室我们认识了这么一个人物，那我们现在进来这个故居，我们可以实地去感受到他当时生活的一个状况。那其实跟我们现在也是差不多，只是他书多了一点，就这样子。那像是因为你提到啊他曾经出国留学过嘛， 对不对？那我好奇哦，在他居住的环境里头会有这些他曾经留美过后的一些不同的摆设痕迹吗？基本上第一个是我们这个房子本来就是偏向一个西式的房子，好，所以如果您仔细看会发现我们上面有间接光，好，这个房子本身就偏西式。是的，那如果说要讲一个比较有代表性的，就是我们的浴室。我们的整套卫浴设备当时都是政府直接从美国订一套送过来的，因为在五十年前的台湾，现代的卫浴设备很少见。那政府为了感谢胡适先生愿意从美国回来我们台湾这样的环境，所以就从美国订一套卫浴设备送过来。所以您可以看到我们整个房子里面最现代化的就是那一套卫浴设备。其实那个卫浴设备啊真的看了会非常惊艳哦。是啊，因为你会觉得它好像跟现在的厕所有一点点像。对，台湾早年的话很多都是那种拼贴的、那种马赛克，但是你会发现我们的是珐琅瓷浴缸，它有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保温，所以说里头看到的一景一物啊通通都是胡适先生使用过后的痕迹耶。就像我们现在所站的位置他以前也站过。对，就是这样。如兰姐说，很多国内外仰慕胡适先生的朋友在参观完室内陈设的著作手稿照片之后，还会特地到户外的胡适公园与邻近的墓园走一走，除了表达追思之意，也可以从山坡上远望昔日的大石古局。南港呢有一间必访的糕饼店，据说他们的招牌蛋挞常常让客人一试成主顾，这个酥脆的外皮啊渗着浓郁的奶香，让这颗蛋挞一推出就热卖超过30年。哇，光是想到啊这个柔软又滑嫩的内馅，立刻呢就会吞好几下口水，实在是忍不住想吃一颗，现在就带你来去品尝吧。柯老板你好。哎，逸晨你好。柯老板，你们在这边啊经营多久了呢？在南港32年哦。哦，已经32年了。没有错。那你本身最刚开始的时候就是从事糕饼业吗？不是，我是念那个理工出身的。理工出身？理工科出身。
因为毕业以后哈，因为家庭环境的因素哈，啊，我必须帮我大哥。嗯嗯，然后我爸爸的一句话哈，他影响了我。嗯，他叫我要学这一图。啊，真的，所以说是家人的影响很大。是。哦，可是刚开始要创业啊，自己这样子白手起家不容易耶。不容易啊，那经历有很多很多那个辛苦，因为乡下小孩子嘛，你上来台北打拼嘛，你没有一个环境背景，你必须从最基层的路边摊做起。但是我的人就是一直往正面的方向学习，想说，哎，怎么样把一个小摊贩慢慢做，做成一家店面，再慢慢做，做成企业化经营。所以刚开始啊，你们在创业的过程其实是先推着这个小摊子开始的耶。是。哇，那中间一定有很多辛苦的地方。当然啊，这个不为人道。我讲一个故事好了。我刚开始哈，在推在南港地区推路边摊的时候，对面有一家也是在推路边摊哦。但是32年后，哎，我就慢慢进步转型成企业化经营。哎，但是那个推路边摊的老板，他还在推路边摊。嗯。哎，所以我说，人哈，人都一定要往一定正向、积极、进取的方向去前进哈。嗯。这样我们的人生跟我们那个生命要发挥的方向，它就很正面、很正向，你就可以造福更多人。嗯，哦，那像是当时推小摊车啊，你卖的品项又都是哪些呢？哎，刚开始只有小笼包跟蛋挞而已。哦，就这两种。对对，很简单。哎，那像是现在呢，因为大家来到这边啊，都会说这里的蛋挞非常好吃。嗯，你们的蛋挞目前有做多少种品项？蛋挞目前做3种品项，有原味、枫糖跟咖啡。哦，那卖的最好是原味口味。哦，原味的。对。哦，老板问一下，你们一天呢最高纪录可以卖几颗？嗯，曾经有一天1万多颗，连续3-4天。哈，一万多颗。对。哇，那每天都埋头苦干，一直在做蛋挞了耶。是啊，我们师傅烤箱最高纪录3天都没有关过。哇，那可见有多好吃哦，大家都来这边买蛋挞。那像是除了蛋挞之外啊，你们也还有很多品项哦。对，我们热卖品项不止蛋挞，很多种，包括我们的凤凰酥、我们的凤梨酥，还有我们的绿豆椪，还有中秋月饼的蛋黄酥。嗯，我对每一项食材的要求，我都会追本溯源到食物的源头，啊，凡事亲力亲为。不论是我们的蛋黄酥、凤凰酥、绿豆椪，它里面的内馅都会入口即化，好绵密，好香。来自台中大甲的柯老板，靠着刻苦耐劳的傻劲，也凭借着坚毅不拔的执着，把原本的小小摊车拓展成南港地区首屈一指的烘焙名店。这一路的辛酸苦楚，实在很难在短短几分钟内说完。不过如果大家有机会到店内的制作区实地观察，一定会发现现场不论资深的师傅或是新进的员工，全都带着热情与活力，积极主动地把关好每个步骤流程。人家说上行下效，风行草野，就是这个道理。老板，刚才呢原本想要进去跟师傅拜师学艺一下，没想到你们里面啊好忙哎。很忙，中秋节在赶工。啊，是，所以逢年过节你们都很忙哦。逢年过节会，我们里面师傅有20-30个哦。哦，正因为这样呢，所以我决定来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蛋挞到底是怎么做的，就不打扰他们了。蛋挞的食材就是这些吗？蛋挞它很简单啊，它就油、糖、奶油、面粉，还有那个奶水，简单的食材，最简单的食材哦，它才能做出最美味的东西。对，它会把那个蛋香跟奶香原汁原味呈现出来。哦，你太复杂，反而有香料色素，那反而不会让蛋挞更好吃。哦，哎，那像是啊，哦，我看到有这些东西，那这些食材有什么样特别要注意的地方吗？嗯，比如说我们的塔皮哈，我们一定要手工。手工的台皮它会酥才会香，它那个面粉它有一定的比例，它的中筋、低筋、高筋，它有一个比例，它才会让塔皮会酥会脆。哦。第二点，你的鸡蛋一定要新鲜。嗯。嘿，
你鸡蛋新鲜哈，做出来的蛋挞那个蛋味特别香。哦。第三点，你的奶油你要用很天然的奶油。我们一般我们用的奶油都是欧洲进口的奶油，它是发酵奶油。哦。那个做饼皮它会特别的香。啊。哎，这是我们蛋挞哇，能吸引很多人，那么远那么远又跑过来，想要吃一尝我们的蛋挞。哦，那像是刚才老板有提到说，这个蛋挞的皮呢，一定要手工做的才好吃。是，那个机器打的挞皮哈，它会比较硬，比较扎实，那吃起来它就没有像手工哈那么酥，那么香。对，所以我们做这么多年了，我还是坚持哈。用手工来捏蛋挞，哦，这是机器没办法比的。难怪里头的师傅要那么多个，需要，对，因为都必须要手工做。是，哎，但是有的部分的话，就可以用我理工科所学的生产线来代替。哦，哎，对，有的是生产线机器可以代替，但有的部分因为做吃的东西，有的部分还是必须要手工。手工东西它才会真的会特别好吃。那像是皮的部分有重点在里头，那内馅又有什么样的重点呢？内馅的话，你就那个蛋的比例跟奶水的比例你要刚刚好，而且你蛋要用的新鲜，那奶水呢，你要用动物性的奶水，它才会吃起来会香一点。是，哦，所以说这个蛋呢都是很新鲜的蛋，对不对？对，那可是你要怎么样分辨它呢？蛋的话，你新鲜度，你如果说把蛋敲开，哦，你觉得它那蛋黄跟蛋白它是很扎实的，哇，这蛋就很新鲜。那如果一打开，哎，觉得它蛋黄，哎，有点松散，哦，啊，那就要放个几天。常温的话，一般鸡蛋在7天以内都是很新鲜。哦，那像是来到这边的师傅啊，他们要学会做这个蛋挞，要花很久的时间吗？蛋挞的话不用，但是在配那个塔皮的部分可能就要花一点功夫了。哎，没有错，因为我们塔皮都是专人在负责的，我们有专门的师傅，是，对，他负责这一块。所以说捏塔皮比较不容易，对不对？捏塔皮，对，也要注重那个捏塔皮的技巧，他必须把那个塔皮它的上下左右厚度捏得很均匀，那个也是要熟练的师傅。哦，所以说最重要的部分就是要很会捏这个塔皮，然后把它捏得很均匀。很均匀，对。这样，哦，如果说它不均匀，就会影响咬起来的口感。没有错，因为我们蛋挞做的比较特别，一般外面的蛋挞它是浅浅的，它不会像我们蛋挞那么深。那，啊，我们蛋挞好吃的是又大又深。嗯。好，哦，然后因为蛋挞馅比较多，比较深，蛋挞里面的布丁它在烤箱里面会膨胀。哦。那你必须用牙签哦，就把它戳动，让那个气消泡，那烤出来蛋挞会比较完整，这样蛋挞也会比较好吃。哦，哎，你不能让里面布丁里面有太多的空气。哎，可是是烤到一半必须拿出来戳动吗？对对对对，哦，还多了这个功夫。没有错，没有错。哎，一般的蛋挞，哎，它内馅没那么多的话哈，它只烤一下它的出炉了，那我们蛋挞要烤半个小时啊，从配料到完成差不多一个半小时，所以制作一个好吃的蛋挞，它也是非常费功夫。我觉得最有趣的是店内的师傅，在我们的工作人员边拍摄边随口询问制作秘诀的时候，竟然毫不藏私地告诉我们其中的技巧，完全不担心独家秘方会因此泄露出去。后来我才明白，因为柯老板相信自己一定要先做到真材实料，严格控管品质，客人吃过之后才会成为不断回购的老主顾。我们的那个红豆馅、红豆沙馅，那都是老板自己去豆馅工厂特别炒的。你不觉得我们的那个乌豆沙馅吗？吃起来又绵又香，又入口即化。它特别香是真的。对。但是这样听起来，老板，你每要使用一种食材，你就得要跑一趟他们的工厂亲自去看啊。没有错。
柯老板，那我现在呢就来品尝这个你们非常受到欢迎的蛋挞好了。哦，你说原味是最受欢迎的，对不对？对啊，原味蛋挞。啊，哇，它真的超级大颗的耶！但是我发现呢，老板你们的饼皮不太一样，它是有点圆弧状的。对，没有错，它因为可是靠手工捏的，旁边跟上下左右它都要匀称。诶，真的耶，我师傅的功力大概看这个侧面就可以知道有多厉害了，都非常的平均。对，没有错。哇，那我就先从它开始品尝吧。奶香跟蛋香，它真的很厉害，因为老板有提到说这个塔皮是用手工做的，所以说它乍看之下呢好像有点厚，可是咬下去的时候它其实是非常松酥的。对，没有错，它一咬就化开了。是，然后里头的奶香跟蛋香味超级浓郁，它会奶香蛋香它会交互融汇在舌尖里面。它的口感呢是有一点 QQ 的，可是咬下去的时候很水嫩。没有错。那像是你们的其他口味有哪些又是比较受欢迎的？我们蛋挞除了原味还有枫糖，枫糖也不错。它咖啡，咖啡也不错。哦，还有咖啡口味的。对，三种口味。枫糖吃起来的口味跟原味不太一样，吃起来感觉它会枫糖香跟奶香很浓郁，咖啡就咖啡香跟奶香，也不错，都可以尝尝。像是这个咖啡的啊，它看起来呢，你知道因为它整个蛋挞很大颗，整体上就好像是一杯这个拿铁咖啡的感觉。没有错，没有错。造型上面就非常的讨喜。那接下来像是这两种也是很热卖的品项哈。我们的大王酥跟松子酥啊，跟凤凰酥。哇，你知道我眼神看过来的时候呢，立刻就会被这颗大蛋黄给吸引，它也太大颗了吧！我们的蛋黄是选用那个宜兰的红土鸭蛋的蛋黄，所以它的蛋黄特别香，油分特别多，难怪特别大颗又特别漂亮。没有错。那我来品尝看看，因为我放在旁边它就已经好香了，已经奶香跟蛋香了。它甜咸的口味啊，吃起来非常的好吃，尤其是蛋黄的味道真的非常浓郁，可是它不会太腻口，因为有这个红豆馅在里头的关系。那像是除了这个蛋黄，柯老板你有特别挑选过其他的做法上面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吗？刚刚玉成提到我们的那个红豆馅、绿豆沙馅，那都是老板自己去豆馅工厂特别炒的。你不觉得我们的那个乌豆沙馅吗？吃起来又绵又香，又入口即化。它特别香是真的。对。但是这样听起来，老板，你每要使用一种食材，你就得要跑一趟他们的工厂亲自去看啊。没有错，一定要亲力亲为，而且，每一个环节都不能马虎疏忽掉。尤其是我们做食品业的，更要严谨的要求自己。然后老板，你说这个是什么口味？乌豆沙松子酥。哦，里头没有蛋黄，但是有一样很大颗的松子。对。其实从侧面就可以看到有这几粒松子了。它吃起来好细好绵哦，我觉得是因为饼皮的关系，它有很多层次，然后很绵密。它的乌豆沙馅很绵密。对，乌豆沙非常绵密。它还有很绵密的关键呢，是因为里头有加抹吉，没有错，增加口感。对，然后呢，那个松子的味道非常香，很香，五味的松子，我们采用那个红松，油分特别香，然后特别大颗。它吃起来呢，非常非常的清香，所以说喜欢浓郁一点的朋友可以吃这个有蛋黄的。那这个的话是多了一份清香在里头。对，素食也可以吃，全素的。老板，你目前呢已经开店30年了，未来会不会想说想要把这里经营成一间百年老店呢？这是我的理想，因为我一直想把公司朝企业化经营。好，那企业化经营，不管小孩子接班或是专业的经理人来接班，我们都 OK。
可以让这品牌永续下去，是我的理想目标。这样就太好了，因为未来无论什么时候，我想要吃到一个这么好吃的蛋挞，来找老板就对了。吃完柯老板的招牌蛋挞与乌豆沙亚松子酥，我还专程跑到最近启用的台北流行音乐中心来朝圣。这是南港地区深受瞩目的地标建筑，未来也将成为国内中大型音乐演出的表演场地以及音乐人才的重要摇篮。在台北地区啊，如果想要找到一间美味又平价的舒适餐厅，也许并不难，但如果呢，你想要找到一间美味又平价的舒适汉堡店，那可就不容易了。这次来到南港啊，我找到一间很厉害的汉堡店，听说呢，它的店面小小的，但生意却出乎意料的好。我想啊，来到南港区没有吃上一口呢，肯定会后悔。现在就带大家一起来去吃汉堡吧。老板你好。先生你好。老板，听说呢，很多人啊都喜欢吃你做的汉堡。你在这边开店多久了？在这边呢，大概3年多。哦，嘿，那为什么会想要做一间素食汉堡店呢？我大概17、18岁的时候就开始吃素，所以呢，汉堡呢是我小孩子的时候，国小的时候的一个回忆。而且像是啊，因为老板做的品项口味很多种，又提供大家更丰富的选择。只不过啊，你说这些通通都是你自己做的，连酱料也是。几乎都是我们自己着手。哦，那你们目前汉堡的口味有多少种呢？目前加上新口味的话，大概11种。那每一种的酱料都是不一样的吗？几乎是不一样。嗯，一款素肉排配一款酱料。哦，那像是啊，你们现在热卖的汉堡口味有哪几个呢？蜂蜜芥末酱，还有双牛。嗯，最近推出新口味。这个口味是比较重口味，就是新疆羊排素汉堡。光是用听的呢，你就会觉得口水快要流出来了。等一下呢，我一定要品尝我的这个汉堡大餐。忠厚老实的家祥内心里头充满了对研发素食汉堡的满腔热血，这一点啊，从他熬煮酱汁的严谨过程就可以看得出来。搭配美式素牛排，就是要有点香有点辣的黑胡椒，至于甜中微俏的蜂蜜芥末酱，当然是素鸡排的好伙伴。另外最经典的咖喱酱则是老少咸宜。我觉得现在市面上啊，很少可以吃得到有蜂蜜香的蜂蜜芥末酱，然后它很提味，但它整体吃起来呢，风味很特别。我能够自己经手做就自己经手做，因为那个配方跟味道才会是我所需要的。尤其是这个汉堡呢，我知道为什么很受欢迎了，因为里头的素排真的以假乱真，它吃起来超扎实的，然后味道很香。每个看起来都好丰盛，好大一个哦。那你今天准备的是什么样的汉堡呢？您正前面的这个是双牛夹酥饼，那它里面有两种不同的牛排，我们会在中间再夹一片薯饼，哦，再加上我们自制的牛排酱。它拿起来呢，超级有分量的，我觉得它的重量简直像是两个汉堡的重量一样。啊，那我就不客气，先从它开始品尝喽。哦，它吃起来呢，内馅的部分我们吃到两种不同的排，然后还有薯饼，所以说吃起来都会有点脆脆的口感，我觉得应该是薯饼的关系，然后里头又很扎实。嗯，通常外面有很多都是薯饼会分开吃，哦，那我们会把它夹在里面，因为它可以增加口感跟丰富性。哦，对。
然后像是这个素排呢，我觉得很特别，是因为你加了两种，所以它口感吃起来你会觉得你吃到满满的这个馅料在嘴巴里头。因为早期我只有蛋奶素的一款，那因应客人的需求，所以我又增加了全素的，因为两种口感会不同，结果呢反而是客人的接受度变得更高。哦，但虽然说呢这边空间小，汉堡呢可不小哦，每个真的都超大的。像是这个又是什么口味呢？这个是蜂蜜芥末。哦，蜂蜜芥末，哇哦。所以我们看到的这个酱是蜂蜜芥末酱吗？是。嗯，它口感有那种鸡排的那种肉质的感觉，然后再加搭配薯饼跟我们自制的蜂蜜芥末酱。嗯，所以每一个部分都是你满满的用心去挑选的。这一款是最多人吃的口味哦，最受欢迎的口味，对不对？哇，那我来鉴定一下为什么大家会喜欢这一款。哦，嗯，老板，你做的这个蜂蜜芥末酱啊非常好吃。我觉得现在市面上啊很少可以吃得到有蜂蜜香的蜂蜜芥末酱，然后它很提味，但它整体吃起来呢风味很特别。我能够自己经手做就自己经手做，因为那个配方跟味道才会是我所需要的。嗯，是，尤其是这个汉堡呢，我知道为什么很受欢迎了，因为里头的素排真的以假乱真，它吃起来超扎实的，然后味道很香，它就很蛮像，真的蛮像鸡排的。嗯，再来这个又是什么口味的汉堡呢？那个是新疆羊排素汉堡。哦，它好香哦！我看到这个汉堡呢，它非常特别，上面撒了一些这个粉，是孜然粉吗？孜然。哦，哦，好香哦。嗯，哦，这里头素排啊，它的口感又跟刚才吃到的不太一样哎。我们几乎每一款汉堡的素排都不同。哦。哦，而且孜然粉的味道呢，我觉得在里头非常的搭，然后加上呢我还吃到有一点点甜甜的，应该也是里头的酱料的部分，所以说其实它吃起来有不同的层次变化，有一点稍微香香辣辣，但又很酸甜。还有这款特别受到年轻族群喜爱的美式热狗堡，也是分量十足而且鲜嫩美味，所以啊我要再一次提醒大家，来到南港展览馆附近，一定要记得把这家素食汉堡店列入在地美食的口袋名单哦。在南港有一间深受附近居民以及上班族喜爱的素食餐厅，老板娘啊发挥创意，在她的料理里头运用当季的食材变换出不一样的菜色，所以到店里用餐的时候啊，常常都会吃到很丰富很不一样的料理。我想啊这就是老板娘留住客人的原因吧。现在啊带你们来去品尝看看吧。老板娘你好。哎，你好陈小姐。陈你好。老板娘，你们在这边开店多久了？四年咯。四年了。我们从106年到现在。哦，那像是很多客人啊说来到这边呢，他们最喜欢的就是常常可以吃到不同的菜色。应该是算是也是客人来也是一种挑战啦，因为他不知道我今天会出来是什么菜。哦，他们说也是一种挑战，就比如说他们可能上一餐来这边吃个饭，可能跟晚餐的菜可能完全是不一样。哦，也有这可能。可是这样子你每天要做那么多不同种类的料理，不会很辛苦很麻烦吗？不会啊，我看到客人吃光光是一种挑战。哦，然后客人给我说好吃的时候，这是一种鼓励也是一种赞美。这就是我的原动力。那像是你们现在啊主要的类别都是哪些？就是饭类啊跟面啊，然后呢我最近也做了个汤品啊。哦，那有时候就会在想说再乱其他的新的口味再给客人吃这样。哦，因为很多的东西不见得荤的地方才可以吃，那我的菜呢里面也有很多荤的东西把它改成素食来做。对，所以说我的客人是很有挑战性的。所以说听起来老板娘很喜欢研发跟去做这些料理哦。因为好奇心的那个驱使吧。总是笑口常开的老板娘其实是热衷蔬食料理的好奇宝宝，随时随地都在脑子里
思索可以变换什么样的食材，调整哪些烹调手法。而这些看似家常却又充满创意的品项，从饭类简餐、面食汤品到开胃小菜，一应俱全，所以可以让上门的客人既能假卡也能假霸。哇，老板娘，刚才呢我在那个餐台上啊看到你料理了很多小菜，现在这样摆在上头，看起来每一道都好好吃哦。这都是每天随机炒的吗？是啊，对，每天就是来到这边的客人呢，就像下了班回到自己家里休息一样嘛，所以说就吃一点每天变化不同的家常菜。这样每天来也不会吃腻耶。不会哦，我们的客人几乎有两餐都在这边吃。你说一天有两餐都在这边解决？对，有客人是这样子，因为我们的菜就是等于说他好像他回到他家一样，那种吃了家常菜，所以他可以接受，所以他中午晚上都可以来吃。我决定呢，我就先从这一道开始好了。像是这个是你自己做的酱吗？是，番茄。因为我把那个奶拿掉了，那你可以吃吃看，很传统的台湾口味啊，有一点勾芡在里头，对不对？对。番茄的味道好清甜哦，因为我们是用那个新鲜的番茄下去熬的。我觉得这道呢，小朋友应该很喜欢吃，非常喜欢，因为酸酸甜甜的。对，因为然后这夏天也是蛮开胃的。吃了不腻口。哇，我接下来该吃哪一个好呢？我来试试看这个小菜好了。老板娘，这个做的是这个是苦瓜，对不对？对。第一口是有苦的，有苦，慢慢真的它的味道出来了。它其实啊，咬起来很软嫩。对。然后那个苦瓜的香气还是吃得到。我小小问一下，老板娘卤要花很多时间吗？苦瓜的话大概就是下锅下去卤的话大概要30分钟。原则上如果30分钟过的话，那可能就是它的口感太过于软嫩哈，那真的是就是可能吃起来就吃不到它的那个植物本身的原来的味道。所以说这个时间也要拿捏的刚刚好，才会让这道料理呢，你还可以看得到这个苦瓜很漂亮的纹路的形状。尽量要总是要色香味才进去。接下来老板娘这一道是什么料理？这个是那个面疙瘩。面疙瘩，哇，不是，因为它上头呢配菜实在太多了，你根本看不到里头放了什么，所以说你搭配的配菜又有哪些？如果说以青菜的部分的话，我们是比较随机的，现在当下那个时令的季节，那他可能就说生菜比较多，那我们就会用生菜去提它的味道，拉它的味道。那冬天的话它有那个茼蒿，那我们就会用茼蒿下去。那原则上我们这个大部分大概会有3种青菜在里面。那我就先不客气来品尝看看好了，因为这个光是用看的就觉得汤头好厉害哦。哇，汤头非常好喝，它看起来啊看似清淡，可是超有味道的耶。我觉得是因为有炒料在里头的关系。是的，就是靠这些食材。那因为我们本身的汤底我们是比较清淡的。上次我吃这个面疙瘩呢，它很有嚼劲，还有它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可以吃得到面香的味道。老板娘特别提到，今天我在节目当中品尝到的这些招牌餐点可能会随着季节的变化而跟着调整配菜，因为顺应时令才是健康的养生之道。所以如果观众朋友来这里点餐发现菜色有所不同，千万不要以为是走错了哦。